最近有好多鱼友问我养雪斑雷龙这个鱼缸的配件，今天就给大家详细的说一说。这一套搞下来差不多要400块啊，还是有点小贵，不太建议大家盲目照搬。鱼缸的尺寸是40、24、25 53块，鱼缸灯是尼奥 S3 Pro 13瓦39块。这个灯的增色效果我感觉还是不错的。防跳网是自己买材料做的，花了40块，就是有点麻烦。想知道具体有哪些材料，可以去看看这个视频。过滤器是安采450 200块，有点小贵。个人感觉背包过滤不太适合养雷龙，因为每次兴起都得把整个过滤拿出来，雷龙胆子又小，很容易被消除保护色。推荐用水妖精过滤，性价比高。尼罗底沙5斤8块，建议买10斤，5斤不太够。水草有迷你水溶和水蓝18块，都是阴性水草，不用长时间开灯。还有一个35瓦的加热棒25块，建议换成50瓦的。算了一下，我这一套全部加起来总共383块。总的来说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和预算来选择鱼缸的配件，希望大家都能够打造出自己喜欢的鱼缸。